诸法等性本具法界中，自性圆满生生有五宁，离障本来护主，龙清宝寂静无垢光尊常护。为度化一切众生，请大家发无上的菩提心。那么发了菩提心之后呢，今天我们在这个机会当中呢，一起来看一下，学习一下这个学会的传法上师所刊布的这个介绍这个内容。首先呢是顶礼大人上师。我们要介绍大恩上师的这个种种的情况，种种的功德，所以首先呢，向大恩上师顶礼。一方面呢，我们也祈祷上师加持我们，加持入心；一方面呢，就是这个应验上师的恩德吧，是这样的。那么下面呢，我们分了这个就是几个方面的介绍。那么当然呢，这个介绍对上师的介绍呢，可能一次讲不完。可能会两次或者三次，像这样我们分别来介绍上师，尽量的我们来介绍方方面面的这些这个功德，是这样。首先呢，我们看第一呢是缘起的，为什么要讲这个上师的介绍呢？一方面呢，就是说是这个是道友们商学当中的这个善根逐渐成熟的标志。以前呢曾经修学过佛法，现在这个善根呢逐渐在成熟，所以说呢遇到了这个殊胜的这个上师啊，能够遇到殊胜的这个教法，能够学习，能够取舍解脱之道，所以这个当然一方面是道友们相学当中善根成熟的标志啊，另一方面呢，这个大恩上师的这个大愿力和大悲心殊胜的这个加持摄受的结果啊，如果只是有我们的这个善根啊，没有大恩上师的愿力和悲心的摄持加持的话，我们也没有办法真正的成熟修行佛法的机缘，是这样的啊。所以说呢，大恩上师在这里面呢啊，生生世世对我们发愿，生生世世呢对我们做很多善巧方便，所以今天当中呢，这个因缘终于成熟了。那么有一个大德呢，他就是在这个著作当中就提到过，那么在这个无始轮回当中和自己的上师相遇啊，这个是在整个轮回当中，或今生当中也好，或者整个轮回当中也好，最最重要的事情啊，就是和自己有缘的上师呢能够直遇，能够在这个地方呢听闻殊胜的这个解脱的教言啊，也有这样一种这个讲法，是这样的。那么就是说，既然我们已经一指上师学习这个正法呢，为了让这些道友们在一指这个大恩上师学习佛法的过程当中如理如法的意志，或者说能够得到这个真实的意义啊，真实的实意，能够得到大恩上师这个加持啊，所以说呢，就是教务处的这些法师们呢，认为还是有必要介绍一下大恩上师方方面面的功德啊，方方面面的这些情况，是这样的。所以说呢，就是说我们在依止上师过程当中，对于所依止的这个上师的这个基本情况，必须要了解的。当然呢，就是说方方面面的理解，或者每一个弟子、每一个众生，可能内心当中都有一个对上师的看法和对上师功德的一种认知。但是呢，当然上师在世间当中示现的时候，有一些普遍的，或者说适合大家这样根基的一些这个功德示现，这个我们还是需要宣讲。当然，有些弟子的对上师的功德非常了解，那么有些新学的这些弟子们、道友们呢，可能对上师的这个功德不是那么了解，有些呢可能是知道一点点，但是呢也不是从全面了解的，是这样。所以这个方面呢是就说是这个我们来介绍大恩上师方方面面功德这样情况的一种必要性啊，这种缘起。还有另外一个这个缘起呢，或者必要性呢，我自己作为一个大恩上师的一个算是一个弟子，老弟子吧，是这样的。那么就是说最早依止上师呢是在1991年的时候，91年的时候呢开始执遇上师，然后在上师座下听闻正法等等的，到现在为止。所以作为一个大恩上师的老弟子呢，那么在大恩上师的座下得到了很大的利益，得到了最大的收获，是这样的。也为了自己能够在生生世世也能够自己在生生世世当中一直大恩上师的一个缘起的缘故，所以说在这个地方呢，对于上师方方面面的一种示现，上师的种种的一种功德就说是这个做一个介绍，是这样。那我们在做介绍的时候呢，第一个呢，本来这个佛菩萨他的这个甚深的密意啊，就不是这些像我们这样的凡夫俗子能够了解的，不是我们凡夫俗子的行径。还有一个呢，就是说加上示现在我们身边的这些这个佛菩萨的化身啊，这些大恩上师等等，本身他们可有也是刻意的隐藏自己的功德尤其是呢，就是说是大恩上师非常的低调啊，就是我们想要真实的了解大恩上师的这个方方面面的功德，他老人家所具有的功德呢，其实呢是非常困难的。所以一方面呢，我们前面介绍了佛菩萨本来就他的密意本来就很深，他的功德境界本来就不是我们的行径，再加上呢，他们没有把自己的功德在我们面前做完全的示现，
而且不单单是啊，就不完全是，有的时候呢啊，为了调化众生啊，种种必要，刻意隐藏自己的很多的功德，这个是对调化众生是有一定必要的。还有一些呢，就比如说前面我们讲，当然上是这么低调的话，就像这样的话，就说是这种想要真正的方方面面要了解啊，他的功德啊，这个方面是有点困难的。所以说呢，在这个地方我们在介绍大愿上师功德的时候呢，也只能够依靠这些非常有限的、极其有限的这些途径啊、来源啊，勉勉强强的做一下啊，就是说介绍上师的事情。所以说我们在这个一次或者两次或者三次介绍大愿上师的这样一种这个这样一种这个可以说是这个专题当中呢，我们讲完之后、学习完之后，我们千万不要认为哦，就是这个法师介绍的这一点功德而已，大愿上师就是这么一点点功德而已，千万不要这样想。我们就是说前面我们讲过了，只是很勉强的依靠自己能够得到的这些或者说比较可靠的这些来源这些途径呢，对上师的这个功德呢可以说是这个千分之一万分之一的功德都不到，非常非常就是说这些我们能了解的很少很少的这一部分功德，然后了解完之后呢，给大家做一些共同的可以说共同的学习吧，共同的了解大乘上师的功德。所以说呢，第一个呢是为了大家能够真实的了解一些上师的这些他的这样一种这个生平啊，或者他的这个功德啊，也为了自己生世世一直上师的一个缘起的缘故。所以说呢，在这个当中呢，在这一次当中呢，我们共同来了解一下，是这样的。那么下面我们看第二第二呢，就是说略述大愿上师前世的功德这个很简单很简单的介绍。本来呢，就是说以前大愿上师也讲过吧，有一个大成就者呢，专门给大愿上师写过一个授记就是说他老人家在佛时代的时候是谁谁谁，然后在莲师的时候莲师时代的时候，还有六那巴时代的时候等等，有一个很详细的授记。但是后来呢，被上师没收了，像这样的话就没有传出来。但是大愿上师大概在课堂上给我们讲了一下这个事情他就是说以前他这个大德受记的时候呢，就佛陀时代的时候、莲师时代的时候等等等等，像这样都做了一些这个介绍。但是既然没收了，我们也现在也没办法了解，是这样。那么只能依靠一些就是比较可靠的来源呢，对大愿上师的前世呢做一些这个简单的描述就略述呀。上师前世的功德，那么我们在讲这个前世功德的时候，也需要了解虽然在某些时候就是说某某大德的前世功德特别特别的圆满，功德特别特别的超胜，度化众生的事业呢也是无量无边的，但是今生当中呢不显示功德的情况也会出现，是这样的。有些就大德呢，他在前世的事业很广大，神通超群，但是呢一转身之后，转身到现在的身体之后呢，似乎就是说是什么功德都隐没了，什么功德都隐藏起来了。这个并不是说这个大德转世之后呢的功德消失了，而是和他这个度化众生的因缘有关。有些时候呢，他在上一世他这个有缘的这些弟子他的善根纷纷成熟了，大批的友情的善根成熟了，所以他在调化的时候呢，他就事业非常广大，然后为了调伏这些弟子呢，也实现很多殊胜的功德啊、神通等等。那么就在今生当中的时候呢，很多弟子的因缘还没有成熟，还没有成熟的缘故，所以说呢，今生当中呢，他虽然具有功德，但是呢，也不显现这些事业超群的这样一种这个情况。所以这个方面呢，我们就说这个大德的前世功德非常大但今生当中呢，不显现前世功德的这个情况也有。还有一些时候呢，就是说我们说某某人的这样前世他的功德很大，但是呢就某某人的前世和今世的这样一种这个所谓的转世没有任何关系，什么关系都没有。那么这个情况是怎么呢就比如说有些时候呢，就是认错了并不是某某大德的这个转世，所以说呢这个他的所谓的前世的功德很大今生当中呢他没什么功德，的确功德没有，不是说不实现事业就没有功德，他就找错了，不是这个人的化身，这个也有。或者有些时候呢是某某人直接冒充直接冒充我就是某某人的这个转世等等。所以说呢，就是说前世的功德很大，今生当中呢纯粹是一个凡夫相续，这个就是前世的功德和今生的这个人的相续没有任何关系的情况也有，是这样的。但是呢，就是我们前面的两种情况，我们说有出现这个情况，所以说呢，在讲前世的时候呢，这个情况也有比较复杂。但是在此处呢，我们说如实的或者说从普遍的角度来讲，能够如实的了知某某大德他上一世的这个种种超胜的功德，了解完之后如实的了知，他的的确确就是某某大德的这个一个相续一个心识这样不断转世下来的，没有找错，的的确确是来化身，是这样的。那么如果说我们能够如实的了知这个大德的前世的功德呢，的的确确会对我们引发对今生上师的信心有很大的作用。
尤其是凡夫人呢啊，他就说是在啊，就说是了解这个上师功德的时候呢，很自然的就会问啊，他的这个前世是谁谁谁，有没有什么比较著名的大德的这些转世啊等等。我们自己也是比较自然的想要去询问，想要去关心。所以从这个角度来讲的话，就是说是这个了知某某大德上师的啊，他前世的功德呢，对今生当中这个上师的信心的引发或者说坚定呢，还是有一定的作用的。也因此啊，也因为这个缘故呢，所以大法王瑞宝的传记啊，还有其他的这些大德的传记啊，他在前面都会介绍啊，这个大德他前世曾经转世过的这个情况，让我们呢对这个啊这个上师呢产生信心啊，这个也是一个普遍一个比较普遍的做法，是这样的。所以说呢，这个方面我们也要略述一下上师前世功德。那么为什么要前面这样介绍说有些上师功德超群，今生当中不显现功德，或者有些所谓的前世很厉害，今生当中啊就是一个凡夫相续啊等等，为什么会这样讲呢？之所以这样说呢，我们有的时候还是会有必要提醒一下这些学佛的道友，我们在这个我们在理解某个上师功德的时候，不能够只关心啊这个上师，这位上师他的前世怎么怎么样，他是多少多少世啊，前世的功德怎么怎么样，不要只关心这个。因为了知前世呢，只是了知这个上师的这一世上师的某一个部分而已，不是他的全部啊，不是他的全部，他只是他一部分。所以说我们不能够把所有的这些或者主要的重点放在这个上师啊前一世怎么怎么样，关键要看今生当中他的这个显现的界定慧的功德啊，和对众生所做的利益啊，对我们所做的调化啊等等，这个方面才是我们真正产生信心的一个主要的部分。那么就是说我们在介绍大人上师的时候呢啊，也反正就是说有这样的说法，我自己也是在这个很多可靠的上师面前听到过这样一种这个说法。所以说呢，大家也知道嘛，网上也流传这样一种说法，是这样。那么就是说在1990年的时候，大人上师呢跟随法王瑞宝到印度去这个朝拜。那么就当时呢去之前呢，大人上师寺庙的这个多芒寺的这些这些管家啊，这些就是说是负责的人呢，就当时就委托大人上师向这个佛教的教主啊，一个大家公认的大德佛教的教主的请示。当时他们寺院啊有一个这个给琼活佛，给琼活佛他的这个转世转完之后呢，就圆寂之后呢，就一直没有找到这个转世，请上师去这个大德面前呢请示一下他转世在哪里。那么当时呢，大人上师在这个大德面前请示这个事情的时候呢，这位大德就指着上师说就是你。其实呢从这个角度呢就已经认定了，就认证，这个也是一个很奇妙的这样一种认证的过程，是这样的。所以说呢，就是说大家其实都很清楚啊，多芒寺的这些也知道，大人上师也知道啊，这些都知道，但是要通过这样一种方式来就进行这个一个认证，特殊认证的，是这样。所以说呢，这个认证完之后呢，当时和法王瑞宝一起去朝拜的这些旁边的这些侍者就把这个消息呢就带回来，是这样的。所以说现在我们大家都是知道其实呢就大人上师就是当时格琼活佛的转世。那么格琼活佛他又是什么这样一个来历呢？格琼活佛呢其实呢他就说是这个他自己的前世呢是一个叫做这个迪钦囊巴的这个转世，他一个化身。迪钦囊巴呢大人上师在翻译的一个莲师刹主云游记当中呢对迪钦囊巴有一个介绍，这个也是这个多芒寺的一个大伏藏师，取了很多的伏藏，证悟功德呢也是很圆满的，是这样。那么这个迪钦囊巴他就说是在这个什么，在这个住世圆满之后呢，去世之后呢，有些时候大人上师有一次在讲课的时候说，好像有这种说法呢，是现了这个25个化身，是这样的。但是呢就是说按照比较权威的说法的话，有两个大家公认的这个转世一个呢当然就现在还在西京的健在的这个羊汤活佛，是这样的。还有另外一个呢就是这个格琼活佛是这样。那么就说是这个当时这个文革来的时候，文革来的时候呢就说羊汤活佛就出国了，回到西京，然后呢就说格琼活佛呢就抓进了监狱，然后在60年的时候吧，大概是60年的时候在监狱里面圆寂了，圆寂之后呢就是这个转世为大人上师，就是这样的。所以说像这样的话他就是就说是这样一种这个过程，真正的过程。那么就是说迪钦囊巴呢他也不是一个普通的人，在大人上师在莲师刹土云游记的这样一种序言当中呢也是介绍过我们自己能够查这个法本的时候也能查得到，是这样的。当然他就是说是作为一个真正的这个佛菩萨的化身，他会在无数的刹土当中实现无数的转生无数的转世是这样。但是呢就在这个介绍当中呢，他曾经转身为这个伽玛乔米仁波切就是乔米仁波切。乔米仁波切我们就知道，这个是现在我们所学习的这个净土教研藏传净土法的这个极乐愿文，极乐愿文的作者就叫做乔米仁波切。
小门什么切呢，他是这个就是说是一个叫做内多改举派的一种创始啊，他创始者是这样，他政务很高。然后就是说小门什么切的这个传记啊，秘传呢，我们也就是说有汉文本，汉文本好像是丹东霍夫曾经翻译过这样一种这个汉文本。那么这个当中呢，从小就很喜欢这个禅修，非常非常喜欢禅修，是这样的。然后呢，就是说他主要依止的是弘宝噶玛巴，后来呢也是跟依止一个叫做这个就是说是这个南丘活佛的就是说摩揭多记的这个活佛呢学习大圆满。所以说呢，他的传法当他的教研当中呢，既有大手印的教研，也有大圆满的教研，他是把大手印和大圆满的教研融合在一起，创立了一个教派叫内多噶举派，是这样的。所以说这个就是前面仁波切他也写了著名的这个极乐愿文，然后就是最后在这个圆寂的时候呢，不舍肉身，不单单是自己不舍肉身，而且把他母亲啊，还把这些就是说是这个房子外面的狗啊等等这些呢一起带着往生极乐世界，这个是在传记当中非常非常清楚的描绘的，是吧？曾经转世为这个求门仁波切。还有呢，就是说是这个受记当中，按照这些受记当中也说，这个德钦囊巴呢，是加瓦瘸羊的生化身，然后就是贝罗扎达的羽，南柯扬波的翼，共同的这个视线的速生化身。那么这三位尊者这三位尊者，如果我们熟悉这个林马派的这个教法的话，或者传承历史的话，就知道莲花大师呢有25位大弟子。这个三位尊者呢就是25位大弟子当中呢非常著名的像这样的话就是加瓦瘸羊。加瓦瘸羊呢在我们的这些这个图片呢唐卡当中和他的事迹呢，他主要是修持马头金刚。那么修持成就马头金刚之后呢，在他的头顶上自然而然呢显现出了一个马头。成就的时候呢，这个头顶上这个马头呢就是说是这个失明了三身响彻三千大千世界生灭的失明了三身，是这样的。所以他的这个政务特别特别的圆满加瓦瘸羊尊者。有这样一种讲的。还有第二个呢，就是说毗卢扎拉。毗卢扎拉当然我们就知道，就是说这个莲花大师的这个弟子，但从某个角度来讲，莲花大师呢也是曾经依止过毗卢扎拉听闻大圆满法。因为毗卢扎拉他所传承的这个大圆满呢是属于大圆满的心部，他是学的非常全的一个大圆满的心部，是这样。莲花大师的大圆满是窍诀部的。所以说一方面呢，就是毗卢扎拉大师依止莲花大师听闻大圆满啊，从另外角度呢，莲花大师也依止过毗卢扎拉听闻大圆满的心部方面的这个窍诀啊，所以他是一个大圆满的祖师又是一个大班智达，然后又是一个大译师我们就说是在这个就翻译的这个译师当中，在藏地的译师当中呢，最著名的翻译家就是毗卢扎拉，是这样。他的这个功德呢是不可思议的一个佛的化现他一个佛的化现，毗卢扎拉大译师是这样的。所以说呢，像这样毗卢扎拉的这个语，那么这个呢也是这个在咱们的大圆满的传承历史当中呢也介绍过嘛，在大圆满前行的历史在咱们的这些藏密佛教史等等很多很多历史当中呢，对毗卢扎拉都有很详尽的介绍。咱们就是说是很小七八岁的时候，就因为很聪明伶俐嘛，就被智勇德让国王等等选成作为这个译师作为培养后来呢稍微大了之后呢就送到印度学习这些梵文呢，学习这样一种这个声明然后呢学习这个教法翻译等等学习白天学习这些显宗的法晚上呢学习这样一种这个密宗的法，也是说一直希尔桑哈尊者呢学习这样一种这个大圆满等等有很多这样一种殊胜的这个功德的介绍。后来呢就回到西藏之后回到西藏之后呢也是秘密的给这个国王传授大圆满。然后呢当时有一个王妃吧，好像一个王妃呢可能是像这样的话对毗卢扎拉，因为毗卢扎拉大师呢非常的庄严呢，对于大师呢产生了贪欲心，但是呢就是说这大师就拒绝了，这个王妃呢就怀恨在心，后来呢就说是这个想方设法呢就说是这个让国王把这个毗卢扎拉尊者呢流放到了这个加摩查尔荣。加摩查尔荣当然就是我们知道现在的这个马尔康、金川、丹巴这一带呢，就是加摩查尔荣，是这样的。所以说每次呢，就是我们上来的时候、下去的时候、路过这些地方的时候自然而然内心当中就会想毗卢扎拉当时在这个地方，就在这些地方走来走去。然后呢，毗卢扎拉大师呢，在这个地方呢，就显现很多的这个神通功德调伏众生。所以在那一带有很多毗卢扎拉大师修行的山洞。然后留下的这些这个手印脚印很多很多。那么在丹巴呢有一个丹巴县呢有一个莫尔多神山，可能很多道友知道，也很多道友朝拜过，是这样。然后在这个莫尔多神山当中呢，毗卢扎拉大师在这里面住了很长时间。他的一个大弟子就叫做瑜扎娘波的弟子，他也是出生在这个莫尔多神山的一个山沟里面。
当时呢就也就是很小就找到他，然后把他培养成一个大成就者，培养成一个大艺师，是这样的。那么在这个贝多神山当中呢，也是有他的禅定洞啊，很多这些手印、脚印，然后身体印啊。从这个当时我去过好几次的一个地方啊。香山的话，有一次我们去的时候是从，好像是从这个丹巴到巴美的有一条路，有一条山谷里面穿过去的一条路呢，这个里面啊，中间呢是就有一个圣迹。比如大德大师当时从山上下来的时候，在河边呢是一个很大的石头，是这样，很大的石头呢，大师就坐在这个石头上面，然后坐的时候呢就留下了一个屁股印，然后往后一靠的时候呢就留下了这个背的印啊，就是说他自己的这个背的这样一种这个在石头上留下了这个痕迹，然后他的头往后一靠的时候呢，在后面留下了头印，然后他的两个肘呢往旁边两个石头一放啊，留下了这个肘印。然后两只脚一往前一蹬呢，就前面的这个石头呢就好像被这个蹬心一样蹬开了，这个是留下的这个就是说是这个脚印啊，是这样很大的一个神变的这个这样一种石头，我们也去当时去朝拜。因为当时我们也知道就是说是大圣上师前世毕尔扎那嘛，所以说我们说这个大圣上师以前在那儿显示神变的地方等等等等，像这样的话就升起信心祈祷啊等。咱们就回来之后呢有一个道友和我们一块去的一个道友，也是大圣上师一个老弟子，他呢就给上司，有一天在上司家里面啊，在聊天的时候，就是说我们就前段时间去了这个这个地方啊，就是说丹巴这个地方，我们就朝拜了这个麦罗神山，然后呢就是也是看到了比如扎达大师显现神通的这个大石头。当时呢他就说他有点不怕上司，是这样的，他就问上司，那么这些他说上司也是比如扎达的化身嘛，他说是你这些事情记得到不，是这样的。当时上司可能也是很高兴的，上司就是说就是说就像昨天发生的一样啊，像这个事情就像昨天发生的一样，就是说记得清清楚楚，就是这样的。所以说某个从这个角度来讲也是直接的承认的。所以说有的时候呢，我们在拉萨的时候，青浦啊，看到比如扎达大师的洞啊，我就会想这个是我上师以前闭关的地方，是这样的啊。本贝丹贝尔多神山的时候也看到这个上师以前在这住的地方。所以说呢，像这样的话就说是这个比如扎达大师的功德非常大啊。所以说这个毗卢遮那他也是这个比如扎达大师的语的这样一种这个化现。然后呢，那干娘波呢就是他的证悟也很高。在这个传记介绍25大弟子的时候，就说南卡娘波呢，他可以骑着阳光来来去去。我们说这个阳光。太阳出来的时候，这个阳光，这个南海娘波呢，它可以在这个其实的阳光这个来来去去的这个功德显现的就非常自在，就是在虚空当中行走，然后在其实阳光来来去去的这样的功德是显现的。所以说呢，这个毗卢遮那呢，它就是这个迦叶曲阿的身然后比如扎达的语，南海娘波的意，身与意共同的化现了一个大德。是这样，那么其实这些大德呢，不管是从迦叶曲阿也好，比如扎达也好，那堪江波也好，或者前面这么些等等，这些大德呢，其实早就已经证悟佛位了啊，早就已经证悟佛位，是这样的。那么就是为了度化众生呢，就示现在众生身边，所以说他们的功德是就是说难以尽数的，非常非常的圆满，是这样的。那么虽然说有些时候我们在传承上师本的传记当中呢，会看到一些记载，说某某大德转世之后呢，好像已经忘失了自己的本性。他也会随缘造业啊，或者有时候打猎啊，有的时候造一些恶业啊等等。但是呢，这个时候我们就知道，这个是一种示现而已他就说是重新转世的时候，他会示现成一个一般的人的样子，然后呢，重新开始好像突然苏醒种性，开始就是说是这个选择修法，一直上师修法，然后呢就是开始修行，然后最后呢证悟度化众生。他其实每一次他基本上都会这样示现给谁看呢？示现给后代的弟子。像这样的话，你们以前造过业。然后呢，就你们应该就对这个所造的恶业产生后悔心。然后如果要解脱呢，必须要依止上师。依止上师之后呢，必须要闻师修行。然后呢，就是说正认真的修行之后呢，以后修行完之后也会像我一样获得证悟或者成就。或者成就之后呢，就应该像我一样度化众生。他就是说有这样一种示现，它是一套完整的体系。说每一次呢，基本上呢都是有这样一种这个介绍的。虽然他的前世的功德特别殊胜，但是第二世的时候呢，重新示现学习，所以有些时候呢，道友们就不太清楚。那么就是说，这些大德他转世再来之后呢，是不是真正需要重新学习的？那么我们说是这些这个佛菩萨的化现呢，他转世之后呢，不会忘失他的功德，这些大德早就已经就是说登佛位了，佛的功德是不会因为转世而有丝毫的损减的。不是因为他转世之后他的功德就损减了，转世之后呢他就完完全全忘记了，变成一个纯粹的凡夫的情况绝对不会有。所以说呢，就说示现忘失本性，示现造业啊，它都是有一定的必要性的
尤其是为了视线从一个凡夫人一般的人慢慢慢慢开始修学，静静的修学到成就大的之间的一种过程，这个方面呢是这个给我们众生来讲是一个很完备的一个可以参考的一种这个资料，所以我们也可以按照这样一种足迹慢慢慢慢进行修行，是这样的。也许今生当中呢我们一直的这位上师，第二世我们自己死的时候呢可能是这位上师继续调化，或者说这个上师视线其他的上师调化我们，不管怎么样呢，其实我们所看到的法轮瑜宝也好，或者就是说大人上师也好，还是说一些上师也好，或者说是世尊堪布也好，龙的护符等等，他们就是说视线的这些都是这样，从小的他当时从小的时候怎么怎么样，然后呢就是说是开始就升起信心，然后这个一直上师出家开始修法，然后弘法利生，都是这样的。所以说呢作为弟子的我们呢在这个当中，在视线当中我们应该悟出点什么，我们应该知道啊，如果我们想要成就的话，其实也应该按照上师们给我们视线的这个道路啊，去这个认认真真去闻思修行，这个方面呢是非常有必要性的。所以说现在呢我们应该了解这个佛的转世呢它的功德不会有丝毫的衰减，这一点呢我们必须要了解的。所以说呢就是说大人上师呢他是这个佛视线在我们面前的一种殊胜善知识。显现的时候呢好像是也是血肉之躯，也要走路啊吃饭啊睡觉啊等等，有的时候也会生病啊等等，但是我们知道内心当中安住佛的境界，外表当中呢显现一个凡夫善知识，这个方面呢就是在这个末法时代当中诸佛菩萨显现这个上师的主要方式。那么以前我们也曾经在其他地方提到过，那么就是说善知识呢有三种一种呢就是这个一种善知识就是佛呢他本身是佛，但他一显现佛的样子，比如说释迦牟尼佛是一位善知识但是呢在这个他的当时的所化的众生所化的弟子面前，这位善知识显现的就是佛的形象，佛的功德，佛的事业这个方面就是第一类福报很大的这个弟子呢他就会一直一位真实的本身也是佛，显现也是佛的这个善知识。第二种呢是视线是一位菩萨的这样一种功德他的善知识呢是相当于菩萨，是这样的。菩萨的功德他的神通他的智慧也是很圆满的，是这样的。所以说呢这个是第二种。第三种呢就是说他是佛，但是显现的是一个凡夫的样子，凡夫的形象。这个方面就是说佛视线为凡夫的善知识。那么就是说依靠这个众生内心当中的善根福报的不同，所以说呢如果你的福报善根很圆满，你会遇到像佛一样的一种善知识。如果就是说你的善根就是还可以中等的话，就会遇到一个菩萨的善知识，他本来是佛，但是他在我们面前实现菩萨功德。那么第三个呢，如果我们的这样一种这个善根福报很浅的话这个佛会显现为凡夫善知识的形象在我们身边，然后我们一起行住坐卧然后呢就是实现和我们一样的这个喜好有的时候呢如果我们喜欢如果有的时候我们喜欢可能是这个足球呢，这个上师可能也是喜欢足球，是这样的。如果我们喜欢什么他也可能有可能是喜欢这个。关键就是说和我们就是说是这个慢慢慢慢在我们身边呢给我们做调化，这样的情况也很多。所以说呢就是说显现为凡夫善知识，他的这个内心当中安住为佛境界，但是在外表当中呢视线为这个一个凡夫人的样子。所以有些时候也有他的性格，由于他的性格他的喜好等等等等，这方面的话当他是随凡夫形象显现的缘故，所以说这方面当然是可以有的。而且呢他并没有，他内心是佛，并没有视线佛的这样功德，没有视线菩萨的功德，所以说有些时候呢视线有一些所谓的这样一种这个过失过患我们说从他自己显现凡夫善知识的这样一种缘起来看作为我们弟子来看既然视线呢是一个凡夫善知识的形象，所以说呢从这个角度来讲呢有这些不圆满的地方，我们就知道这个并不是他自己不圆满，而是因为我们自己的福报太浅了，所以他视线为这样的样子来调化我们才最合适，这方面我们都要知道。所以说呢此处呢我们只是简略的介绍一下这个前世的功德，是这样的。那么就是说我们如果就是说是这个真正确定了大人上师的这样一种这个前世具有殊胜功德，其实我们不用讲很多，就讲一位两位就够了。像这样的话因为就是说他如果是佛的话不管再怎么转世他的功德不会丝毫的衰减的我们并不是说他这么多转世然后就是很多事很多事都是怎么怎么样，所以我们对他信心很大。然后这个上师呢就是说是显现上没有这么多位前世，我们是不是就不产生这样的信心，不能够这样。所以此处呢我们只是前面讲通过很有限的这个资源途径，然后呢就是说是了解，如果是真正的就是说是这个宣讲的话可能是这个非常非常多的历史上面很
多的这些大德是相互之间都是一个转身，然后一个转世互相之间成为一个心识的这个情况是非常多。但是呢，就是我们如果知道了这个一个方面的话，对大德上师的这个功德方面呢，从前世的角度来讲，就可以产生这样的殊胜的信心。所以说，我们有必要略述一下前世功德是这样的。那么下面呢，我们讲第三个问题。今天第三个问题以后呢，主要就是指今生当中的一些视线呢，今生当中有一些情况。主要第三个问题就是今生出生等情况的介绍。所以说，就是今生当中大德上师出生的地方，然后呢他的这个出生的时间，然后呢就是说其他的一些这个其他的一些这个特质啊等等啊，从这个方面呢做一些介绍。那么就是说是大德上师在有一次好像是在不是好像就有一次在给我们讲课的时候，在给我们讲课的时候很早了，是这样的，给我们讲法的时候，就是说他说有些活佛啊，有些大德啊，就曾经以开玩笑的口吻，他是这样讲，但有些活佛圆寂之后呢，就是说不跑很远，他就哪个地方就圆寂，他就在这地方就近的村子里面就转世了，就近的这样一种这个村庄里面呢，或者就是说公社里面呢，就开始转世，就是这样的开玩笑的方式讲。那后面我们知道之后呢，我们说是不是上师在讲他自己，所以说像这样的话，就是说他前世是这个多芒市的一位大德，然后呢就是说圆寂完之后呢，重新转世之后呢，也是转生在这个多芒市的附近。所以说呢，大德上师今生当中转生的地方啊，投生的地方呢，就是这个现在我们四川省的卢霍县啊，卢霍县当中的罗霍玛啊，下罗霍玛乡是这样的。所以在这个地方呢，就是说是它是属于多芒市的这些多芒市的范围啊，是这样的。所以说呢，就是说是转生的地方呢，就是这个地方啊。大德上师也是给多芒市写过介绍，所以我们可以知道这个多芒市它的这个它的这个名称啊，它的名字呢是以前的皇帝赐予的衔接啊，翻译过来是衔接师的意思啊。以前呢有位国师嘛啊，有位国师呢成为国王的这个国王的师父，然后呢这个国王呢也当时也赐皇帝赐予了很多这些经书啊，或者说很多这样一种财物啊，然后呢也是让他建寺庙，最后呢就是这个多芒市是这样的。地方也是非常好非常吉祥的一个地方，当时是就今生当中呢就降生在这个多芒市的附近，是这样的。然后就是说是在这个就是说是时间呢，我们就说降生的时间是这个就是公历的1962年啊，1962年是这样的，1962年的这个藏历6月初4啊，这个很吉祥的时间啊。当然这个时间呢就说是这个一方面是虎年，还有一个呢就是说它的这个日子呢是6月初4。6月初4我们大家都知道啊，这个就是本师释迦牟尼佛在人间初转法轮的吉日啊，这个吉祥日是这样的。那么就是说是这个大德上师，我们可以说是特意的挑选的这个日子呢，可能也是这个预示今生当中的这些广弘佛法的缘起了。如果是一个凡夫人呢，他的这样一种这个生辰八字啊，他就是说投生的时间是靠他自己的这个善业或者恶业由业而决定的。那么大德这些上师转世的时候呢，主要是看弘法利生的因缘，是这样的。所以说呢，就是说是我们说大德上师作为一个自在的圣者，他挑选的这个就是说降生的日子呢，可能是也许我们从现在的世纪来看，就预示今生当中广弘佛法的缘起。那么佛陀在人间呢就转法轮之后，那么就是开启了这个众生的迷蒙的心识，广利人天，引导众生呢趋向于解脱。那么今生当中大德上师也是对这个我们像我们这些众生，我们这些汉族的这些修行者，对我们来讲恩德特别大。所以说呢，通过这样一种这个汉语给我们讲法，然后呢把藏文当中很多珍贵的这些佛法的窍诀翻译成汉语，翻译成汉文，直接呢就是把这个佛法交到我们的这个手中，直接把佛法呢植入在我们的香学当中。所以说呢，从这个角度来讲呢，和佛对弟子所做的事业啊是这个无二无别的啊，这个方面就做了和佛无二无别的这个事业。佛陀也是把这样一种佛法开示佛法，然后把佛法交给弟子让他们内心当中呢种下这样一种解脱的因缘，如果已经成熟的呢就让他解脱，是这样。当然上师也是这样的，那么直接呢这个把佛法交到我们手中，植入到我们香学当中，那么就说是这个给我们做很多很多这样一种这个佛行事业。所以说呢，这个大德上师所做的事情啊，和佛所做的样事业是这个无二无别的。虽然有些人他的这个出生可能也是6月初4啊，或者这些吉祥日，但是呢，就说是这个真正来讲一个佛菩萨的化身，他自己的这样一种这个弘法利生的，就是说初转法轮的这样一种降生日，和一般的人呢，可能就是还是很大差别的。这个方面我们必须要了解。然后呢，就是说在出生当时呢，就是说出生几天之后。这个我听机器上次以前讲过，是这样的。然后就是说是在出生几天之后呢，那么就多芒市有位这个成就者，
他就说是当时他母亲把他抱到这个陈秋的面前，因为在藏地有一个传统嘛，小孩子就说是生下来之后要请一位大德啊、活佛、成就者取名字，是这样的，吃吉祥啊，取名字是这样。那么就是说，母亲把他抱到这个成就者面前的时候呢，那么这个成就者他就是直接取名字，就是索囊达吉。索达吉呢，就是说，他说这个名字就是他上一世用过的名字。上一世用过的名字是这样，所以说他上一世的名字呢，还这次还继续用，还接着用，就是这样的。那么就是说是这个当就是医生当时在给我讲的时候，他说这个索达吉呢，这个佐能达吉呢，这个他上一世也是一位大堪布，很厉害的一个大堪布，是这样的。所以说就是说是这个他前一世的名字呢，这一世也在用。另外一种说法的话，就说是这个大人上师呢，他是这个就说是这个索达吉大堪布，就前一世的这个索达吉大堪布和迪西纳巴两位尊者的共同化身，也有这样讲的。当时一种说法就是说，当时两位尊者迪西纳巴和这个大堪布呢，在一个河边，在河边的时候呢，当时这个大堪布呢，就说大堪布呢，他就是发愿说，下一世我要度化这些汉人啊，度化边地的这些众生，或者度化这个汉人，是这样的。当时听完之后呢，迪西纳巴就说我随喜啊，非常非常随喜。所以像这样的话，就是说去世之后，两个人的心识融为无二无别，然后转身为现在的大人上师，也有这样的讲法啊，是这样的。所以说呢，就是说这个取的名字呢，它也不是说这样一种一个吉祥啊，意味着一个吉祥，就福德很增上。他们说就是说是索达吉的意思，就是福德就是说是这个增长的意思，福德发达的意思，就是这样的，并不是说是真正是取，现在我们取名字的时候，给这个小孩子取一个这个名字发财啊，或者怎么怎么样，他可能以后就会发财，他不是这样的。就大人上师的名字，他也是因为前一世的名字就是这样，所以说今生当中呢，也是沿用这个名字，沿用这个名字其实从某种意义上也是一种认证啊，这个方面我们需要了解的，是这样的。那么就是说这个呢，就是大人上师他的这个出生的地点呢，还有他的这个出生的时间，还有起名字的这样一种这个情况，这方面呢都是大概做一个介绍。还有呢，就是说大人上师他自己也讲了，从小的话就说是就显现很多很多这样一种和佛法相关的这些习气或者这些特质。所以说我们大人上从小就显现了很多圣者的特质，比如说呢，就是说是这个很小就显现了非常强烈的大悲心和非常强烈的信心。全知莫婆仁波切全知莫婆仁波切在这个中观庄严论的注释的后面部分曾经讲到过。那么就是说我们的这个心识啊，它是就说是如果是往下缘的话，缘众生最好的最优秀的最好的心识呢，就是这个就是这个悲心啊。如果我们往下缘众生的话，就是悲心是最好的一种心，是这样的。那么如果是往上缘功德法的话，最好的心就是信心。最好信心就信心。这个莫婆仁波切在这个是这个中观庄严论注释当中呢，也是讲得非常清楚，是这样。那么我们就知道大人上师最从小的时候呢，这两种心都是与生俱来，特别特别的强烈。第一个呢是很强烈的大悲心，大人上师亲口说过，从小到大没有故意杀过一个众生，不是因为害怕，也不是因为其他的，就是因为大悲心很强烈。所以说就是这样的。所以说呢，就是说是这个其他大人在杀牛啊，有的时候在杀牦牛啊等等的时候呢，他也是这个使命相互的根本就是说是这个拖着这些不让杀的，是这样。所以这个在有些介绍当中也提到过，大人上师也是说从小到大没有故意杀过一个众生就有的时候说就是好像是很平常的，但其实真正来讲的话，就是说是这个非常非常稀有的，从小当中就具有这个明显的这个圣者的特质，这样有强烈的大悲心，菩萨种心的一个表现，非常非常强烈的大悲，是这样的。就还没有真正的出家，没有显现这个很多很多就是说正式弘法利生的功德之前，小的时候就已经具有了非常非常强烈的大悲了。那么第二个呢，就是具有很强烈的这个信心当时的就大人上师降生62年嘛，那个时候文革还没有结束，所以说呢，在他几岁的时候也是天生的对佛像对这些就是说念经对这些就非常非常有兴趣。而且大人上师讲，从小就对像梁山大师像文殊菩萨，他具有非常强烈的信心非常非常强烈，就是这样的。他不是说有一点信心，他就说很强烈的信心，就这样讲。那么就是说有一次呢，就说是大人上师要写一个什么一个注释一个注释，当时说呢，从小就对就在文章当中呢，就是对文殊菩萨有信心，有一定信心。上师说不是一定的信心这是要改，对文殊菩萨有非常强烈的信心，就是这样的。所以像这样的话，就从小就对文殊菩萨这些莲师具有非常强烈的信心。那么就是说真正乾隆我们讲看起来很平常，
啊，就是说好像就是说所有的圣者都应该有这些，但真正如果把这些特质放在我们身上看一看有没有啊，肯定是没有的，是这样的。所以现在不要说小时候，有的时候现在的这个对佛菩萨的信心有没有这么强烈，像这样的话都是不好讲，因为就是说信心越大，他的信心越大呢，得加持就越迅猛，显现上面就是这样的。那么悲心越大的话，他也是救度众生的事业啊，或他自己的这样一种救度众生的种种的这个努力呢，也会非常非常迅猛。所以现在从看上师诞生现在的这种情况，那么就小时候的这样情况就已经完完全全显露出来了，是这样的。只不过当时的还没有显现上一直防御宝啊，还没有听过很多正法的缘故，所以说呢就说是这个没有显现如今这么强大的一种啊善根啊功德啊，是这样的。那么这个又是这个第三个问题啊，第三个问题呢就当然是在就说是这个他的出生，然后呢就说是出生的这地方等等的一种介绍。那么下面我们看第四，那第四个问题呢就是出家之后修学等事迹的介绍。啊，前面我们可以说小时候嘛，出生的小时候出家之前这样的，那么出家之后是介绍怎么样的呢？这方面我们需要了解的。那么大山是在这个出家之前呢，也曾经啊，他大山说他上学的时间比较晚，就是说年龄很大了才上小学。那么在上小学的时候也是，连跳几级，然后就是说是很快就读完小学了。啊，读了这个中学，中学读完之后呢，去甘孜师范学校，然后就说是就读。那么在这个就读甘孜师范学校的中间，这个期间的话就是这个出家了啊，就是这样。所以说呢，当上是在出家前呢，在这个世间的学校呢也是读过一段时间，那么也是在很短的时间当中就已经精通了这个汉语啊，汉语就已经精通了，是这样的，藏语汉语都是非常精通的。那么后来呢，就在这个就读过程当中啊，因为就术士的因缘成熟嘛，像这样的话就在这个期间呢就开始这个萌发了出家的这个念头。先是在多芒寺的德巴喀木面前呢听了前行，然后呢在大山说好像是在学校有个老师跟他们介绍的时候，就是现在有个老师跟他们介绍的时候，是要弘扬佛法的应该像就说是这个洛香，就是色达这个喇嘛沟的这个金密彭措这个活佛一样，堪布嘛，当时还没有说法轮吧，就说这个堪布金密彭措一样，像应该像他那样去弘扬佛法的，还是非常非常让人 起信心的。当时人还不多，二十三四个人是这样。当时的话就说是当时就听到这个名字的时候就觉得应该他就产生了这样一种信心。后来呢也是在德巴喀木面前看到了法轮瑞宝的相片啊，就是说他说这个是谁，然后呢德巴喀木说这个是色达的就是法轮瑞宝嘛，就是这样的他当时就产生了非常强烈的信心，就要佛学院向佛学院的一直法轮瑞宝。后来呢也是就是听完前行之后就已经很强盛，说在这个过程当中就已经出家了。出家的时候呢这个是1985年，像这样的话就是这个出家，在佛学院出家的，是这样的。那么就是说是这个上师刚刚出家的时候呢，他就说是情况还很多，和很多这些这个上师啊大德的情况是一样的。刚开始出家的时候条件都非常的艰苦。法轮瑞宝我们看就是说法轮瑞宝去市区求学的时候也是就是说是条件很艰苦，房子也没有，然后呢就是说是粮食呢也没有，有的时候呢就是说是只能靠他这个寺庙呢发一些酸奶充饥啊，或者像这样的话也是非常非常条件很艰苦的，是这样。很多大德呢也是刚刚来的时候的刚开始就是说是出家啊或者学法的时候也是非常非常艰苦的，是这样。那大德上师呢就显现上面，当时呢他是出家呢家里人还有一点不理解，是这样的，就觉得就是说是如果读完师范学校出来之后当一个老师，像这样的话就是有一个固定的收入，好像觉得的话就说是这个非常好。但是如果是选择出家之后呢，当时要罚款，要罚很多钱，然后就觉得就是说在这个时候放弃这个就是说是工作啊，觉得很可惜。说当时呢这些家里面的人父母还不是很理解，所以没有提供很多的这些条件啊，就是这样的。所以说像这样当时出家的时候条件很艰苦的，也没有房子，刚开始的好像是当上次给我们讲的时候说是这个刚开始的是住一个帐篷啊，当时如果是大风有的时候就出去上课回来之后呢就风很大，就帐篷就吹飞了，就找不到，有的时候吹塌掉了，有的时候吹飞了，是这样的。所以说像后面呢法轮瑞宝借了一个很破的房子给上师住。那个房子呢我们刚来的时候还见过是我们进去过，当时也是一个汉僧在住，那个房子很破，草皮垒的一个房子，就在现在的甘多拉金堂的这个旁边吧，东边一个位置是这样的一个位置当中呢，就是这个一个很破的房子，后面就是大圣在这里面呢住了一段时间，比较稳定的有个房子住了一段时间，后来呢慢慢又在摩尼堡呢修了一个草皮房子，这样的
最早的炒坯房我来的时候还是在炒坯房建的大商市，后来呢又是在现在这个位置上修了一个木头房子，就是基本上就没有搬过。像这样刚开始的时候呢，就说是这个非常非常的破旧啊，衣服啊、食品啊也是特别差的，是这样的啊，缺衣少食的这个状况过了一段时间。但是呢，就说是虽然他的条件非常艰苦，但是对佛法的信心呢是非常强烈的，基本上就是说不分昼夜的精进的文思修行啊，每天呢就上次有的时候是只睡两个小时、三个小时啊，就是这样，睡觉特别特别的少，白天很精进。晚上的时候睡觉的时候也是睡两三个小时，所以说有的时候当上师有外面的人问上师睡觉一天晚上睡一天睡多长时间，上师有的时候说从小反正不管是不知道是什么习气，反正从小睡眠就不多啊，从小睡眠就不多是这样的，所以说有的时候睡两三个小时白天还很有精神，也是这样的。所以说呢，就是说有些时候这些呢都是属于很稀有的功德，像我们睡两三个小时两三天一两天可以，但如果长期这样的话可能是不行的，受不了的。所以说显现上面上师在文思修的时候特别精进，所以说就把很多时间就说拿来就是说修文思修佛法。所以说就是说是这个上师说呢，时间本来很短暂，所以如果我们把很多时间用来睡觉的话就没有很多时间修行佛法了。所以说呢，像这样的话，欲界的众生有的时候不睡一下也不行啊，是啊，所以说有的时候要睡两三个小时、三四个小时。除了这个之外呢，不需要睡很多。那有的时候上次在后面的时候呢，就显现上面就是他老人家说呢，后面睡得多一点，但是前面以前的年轻的时候，的确也非常精进，非常的显现的很精进，所以说两三个小时。那么意义上是呢，有的时候在大概十年前吧，有的时候我有了问题，经常去一上师家里面问问题，所以有的时候一上师就会给我讲很多这些他和上师之间的这个事情。他一上师给我说的是，他说是当时他刚来佛学院的时候啊，是他父亲把这个一上师呢交给这个上师，大人上师相当于让他照管啊，让他监督啊，让他照管，就相当于就是说小僧人刚刚出家的时候要找一个师父一样。就是这个时候当然就是让大人上师照管，因为大人上师那个时候已经是大堪布了嘛，已经是堪布了，是这样的。所以说让这个大人上师的照管，他就每天呢就是说早上很早的时候大人上师就来敲门，敲门让他起床，有的时候呢是敲，有的是用石头，用小石头丢他的门让他就说起来，是这样的。所以后面呢就刚开始的时候就说要上师要叫，后面呢他自己就习惯了就不用叫了。所以他自己后面观察的时候呢，他就观察上师的这些这个灯啊，窗户里面的这个灯，有的时候就是说观察，经常观察，就是说像十二点呢一点钟的时候这个灯还没有熄，但早上三点四点的时候都又灯又亮了，是这样。当时不是电灯了，当时还是一些煤油灯啊，是这样，当时条件很差，是这样，电灯都没有然后电灯好像是90年底啊，91年的时候才有电灯的，是这样的。房瑞宝去印度之前，就给当时的一个水电局的这个水电局的局长嘛，这些跟他讲，我从印度回来之后，必须要有电灯啊，电灯必须要拿好，是这样。所以那个时候回来之后呢，电灯才拉上了。那个之前呢都没有电灯的，有的时候蜡烛很贵的，买不起的。像那样基本上是煤油，那是比较便宜的。所以说他们有的时候走路到线上买几斤煤油。主要是看书，非常非常精进。所以说佛学院当时呢也是很多很多，有的时候用这个什么医生给我讲，有的时候看书的时候就用那个现在我们点的那个香，就这个藏香啊，就那个香点了之后用那一点点的火来看，有的时候我想不通我是怎么看的，这个香也就是说是这个用那个藏香点了，就那么头上的一点点的这个火就是可以在这上面看书，就是这样的就这样看。有月亮的时候就在院子里看用月光看过，因为是试过，我说这个月光下面我看书什么感觉看的时候呢就是说是根本看不清楚，是这样。所以有的时候呢就是他们以前是这样，后面呢有了煤油了，有煤油了自己做煤油灯，然后呢像这样用煤油灯就看书的，这个方面有很多，有时候有点酥油灯的，有的时候是煤油灯的，但酥油也很贵嘛，是这样的。所以煤油灯呢比较便宜，所以说像这样的话就是非常精进的在文思修行是这样。所以说呢给我们做了很多很多这样的示现，做了很多这样一种这个，就是说在文思的时候呢，也不是说他是一个转世者，他就是怎么样很懈怠，没有，是这样的。所以说呢，就是说是这个大人上师这样讲，一上师以前也学法的时候特别特别的精进，是这样。龙龙活佛也是一样的龙龙活佛给我们讲的时候也是说，在刚来的时候很精进，很瘦很瘦看到以前的相片很瘦，是这样的。所以说也是非常精进的这样一种在学习，甚至是堪布他们也是非常精进的，是这样。这方面呢，这些大德呢，就是有现在的这些这个佛学的这些造诣有这些证悟他和他们的信心和他们精进很大的关系。所以说上师们这样做示现呢，其实给我们做的，
他们是内心当中功德早就圆满了，但是我们呢就是说看到上师的一些视线的时候，百分之百去这样模仿了可能困难，但是呢知道这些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减少自己的懈怠，或者对法的信心的意乐呢提高一点点，这个时候呢也可以慢慢的增上，也可以的，是这样。所以说因为就是这样，一方面是很精进嘛，一方面也是因为前世的这样一种这个功德的显现，所以说大圣上师说呢，他自己出家几个月之后啊，好像有地方说九个月，有的说几个月，反正就是法王瑞宝啊就这个赐予堪布的学位，所以根本啊没有经过很长时间，几个月之后呢就被法王赐予堪布学位了啊，就是有这样一种这个，有这样一种这个，可以说是这个情况啊。当然，上师也是在很多场合当中呢，也是直接这样讲的。那么就是说是这个，当然上师也说过，像这样的话，就是说他从小的时候呢，他的记忆力很强啊，从小的记忆力特别强，基本上就到了一种过目不忘的一种程度。就像刚才我们现在话来讲，就相当于类似于这个不忘智，像这样的话，就看了之后就不会忘记，非常非常强大的这个记忆的能力。啊，也和前世的这些功德本来本具的智慧有关的。那有一次呢，给我们讲课的时候说呢，就是在这个曾经犯过这个病，犯过心脏病，是这样的。那么就是说是小时候犯心脏病发作的时候，已经危及到生命了。就他当时呢，当然是一位亲属嘛，他好像是懂得全真波分波切的一些这个火疗法啊，火疗法，通过这个火疗，通过火灸啊，就是这样一种这个火治法呢，像这样的话就好像就是抢救。把这个生命抢救过来，但是呢就是说上师说呢，在火疗的时候啊，好像就火烧的地方它有这个智慧脉，就是把这个有几处智慧脉好像是烧断的，是这样。所以显现上面后来的话就是说是这个记忆力就不像小时候那么强，但现在即便是这样的，我们就是知道当然上师在这些讲课的时候啊，或者演讲的时候、啊、等等等等，记忆力非常非常强大的，是这样。所以有的时候我们怎么样去勤做想去记啊，有的时候就记不到啊，也是记不到的，有的时候勉勉强强记一点点，但是像这些上师这么强大的记忆力，我们就说是反正作为祈祷的对境嘛，祈祷上师给我们这样一种加持啊，这个方面也是啊需要了解的，是这样。所以说呢就是说是那个时候前面我们讲的上师在最早的时候呢，他是就是说大圣上师在这个照管啊，相当于帮助，所以后面呢一上师在也进了这个大圣上师的班级，在这个班级里面待了很长时间。那就是说是这个一方面呢，就上师也是这个非常的这个有智慧，而且的精进的，而且也是有前世和大圣上师有这个很殊胜的因缘嘛。所以说呢，那个时候显现上面啊，我们说在这个世间的显现上面呢，大圣上师好像也是刻意的培养他，是啊，每次好像是经常打卦讲考的时候就打到他，就基本上每天都要打卦，都要打到他，就不是，反正就是说，他说上师打卦是啊非常非常自在的。反正要打你的话肯定是要打到你，随便你念珠拿出来就说是这个，就说是念一段之后一打过来就是他。所以这个时候每天都这样训练，每天这样讲。后来呢就是在上师的班里面呢，就是通过上师的推荐吧，就是这个一上师呢就评为堪布，是这样的。所以一上师亲口也说过，他说大圣上对他的恩德很大的，即便是就是说他现在有一个堪布的称号，他也是上师给予的。啊，也是上师给予的，就是这样的啊，就是我们以前在和一息上师在一起的时候呢，也是以前时间多，一息上师也没那么忙，所以有时候呢，我们经常有的时候聊天呐、啊，有的时候问问题啊，等等等等，所以有的时候也会讲这些事情啊，这些都是从一息上师那听到的，这绝对是非常可靠的一种情况，不是说张三讲的、李四讲的，然后拿到这个地方呢，随随便便讲，这个也不敢讲。啊，是不敢讲的。所以说有的时候呢，我们也需要知道两位上师之间呢，他有这样一种因缘啊，是这样一种因缘。还有呢就是当然上师他在就是说是修学过程当中还有一个问题，作为弟子啊，作为密乘弟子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事情，视线的事情，就是一指上师啊，一指上师是这样的。那么显现上法王瑞宝一指上师的时候非常非常的圆满啊，非常非常圆满，基本上呢没有做过让上师不高兴的事情啊，是这样。只是有一次呢就是说不愿意去超度嘛啊，就是说他的上师有点不高兴，这个时候呢有一点点这样的一种视线。所以说当然上师在一指法王瑞宝的时候呢，以法王瑞宝为主的啊，还有很多上师嘛，是这样。一直像法王瑞宝为主的上师的时候，也是全力的按照这个像大圆满前行啊，像心灵休息啊等等啊，这些经论当中所说的一直上师的这些啊一直法啊在行持啊，就像这样的话在行持。所以说呢，尽量的有的时候用就做财供养啊，有的时候用这个法供养啊，有的时候用尘世供养等等，尽量的让每位上师都是心生欢喜的。啊，尽量是这样，所以唯一呢，就把这个上师，尤其是根本上师法王瑞宝的教言呢，把上师的教言作为衡量取舍的这样唯一标准。所以说，在这个一指上师方面的话，就说是我们的典范
啊，的的确确是非常非常圆满的，非常非常标准的。当然我们这个地方主要是讲到上市啊，就其他的其实其他的成就者也是一样的，他们在一纸上市的时候呢都是说我没有什么传记可写的，但是呢我在一纸上市的过程当中全心全意的一纸了，然后呢就没有让上市不欢喜啊等等，这个方面呢可能算如果有功德的话这个算一个功德。就仿瑞宝当年再就是说是这个大上市啊，丹东活佛还有郑州的堪布，他们三位大德准备以他们三位大德为主准备编写法王瑞宝的传记啊，去询问法王的事迹的时候，法王就讲过这句话。所以说就是说是很多大德的都把一纸上师是否圆满作为一个他的这个标准啊，一纸上师是不是圆满的标准。因为就是说一纸的越圆满的越容易得加持，所以说大德上师在这方面的话就是非常非常圆满，一方面非常小心谨慎，一方面呢就是说是这个对法王瑞宝的教研呢、啊、这方面呢都是唯一的作为衡量取舍的标准来进行做的，不是说我想怎么样我想怎么样，真的他根本没有这样的，是这样。所以说像这样的一方面，当然说他对这个听闻佛法的兴趣特别大，但是有的时候呢法王瑞宝要安排出去讲法啊，安排出去这些这个什么，安排出去这些做其他的讲经啊，或者就是安居啊等等，有的时候呢就法王瑞宝这样讲呢，他有的时候断完之后回来之后补上了啊，所以一方面对正法的信心很大，一方面的话就是说对上师的教养呢也是把它作为唯一的取舍的标准。那么这一点呢对我们现在修学佛法的弟子来讲其实也是有非常非常的就是说是这个很好的示范的意义。我们就要知道我们要在这个修学佛法成功成就方面哪个方面需要注意的需要做的非常需要了解的。所以说因为当然是一直上师法王瑞宝很善巧的缘故，所以要经常来得到法王瑞宝的嘉许。有的时候是在大庭广众当中称赞的，有的时候呢私下里称赞的这个有很多很多。就因为法王很欢喜的缘故，所以说呢就说是这个以法王瑞宝为主的这些具德上师的加持的就入于心间了。入于心间当然就从这个角度来讲顺理成章的事情。所以说呢就是说是这个因为就是说是这个所作所为令上师欢喜，说自然而然得到这个法王瑞宝为主的具德上师的加持入于心间。这个法王瑞宝自己做的这个给大圣上师写的祈祷文第一句就是具德上师加持入于心间，是这样的。所以像这样的话就因为善巧依止的缘故就得到了这样一种殊胜的加持。所以说如果我们现在能够了解上师的功德，能够善巧的依止上师，能够依教奉行的话，那么我们也能够得到法王瑞宝然后传给大圣上师的这个加持，我们也可以获得，是这样的。所以说就大圣上师这样示现呢，他就是为了利益众生，就知道这个方面的话就是说我们看就是说这些印度的成就者啊，藏地的成就者啊等等，还有这些成就者的这个示现，就是我们可以看这些示现，这些大德们示现的，有些时候呢他可能示现就是说显现上杀生啊、偷盗啊、邪淫啊，这方面是有的。但是呢这些大德示现的时候只要是和上师有关的这个方面的示现呢都是规规矩矩没有一个就是说在对自己的上师方面有什么不对的地方。所以说我们就知道其他的方面呢可能有可能为了利益众生呢可能是示现，比如说多亲近仁波切啊，他示现打猎啊，示现这些杀生啊等等，有些呢就让弟子去偷东西啊，这也有为了利益众生的缘故，是这样的。但是呢就在一纸上师这个方面没有做这些不好的事情，都是所谓的打引号的不好的事情是没有的，是这样。所以说就是说这个我们就知道了为什么这样事情也有它的这样一种这个原因，就是因为在整个修学佛法过程当中你自己一纸上师是不是如理如法就直接关系到你自己的这个修行。所以说你的修行成就这个方面呢是通过自己如理一指而得来的。然后呢就是如果自己如理一指的话他的事业也会非常广大。以前的话就是说是93年的时候，当然上次法王瑞宝去这个法国嘛，法王瑞宝给说迦仁波切灌顶传法，是这样的。那么说迦仁波切亲自讲的，他说是现在我的这个事业比较大，我现在事业比较大比较顺利的原因呢是因为我在一指我的这个上师，他最早的上师呢就是第二世就中沙钦的仁波切是这样的。他一指这位上师的时候呢也是很让上师很欢喜，后来呢在一指敦珠法王，像这样的话第二世敦珠法王的时候也是让上师很欢喜。他说也许是因为这个原因，他说是因为是这个原因的缘故，我现在的弘法利生的事业非常非常的这个非常非常的顺利很广大，写的书呢信上甚至书也是非常畅销，大家很受欢迎的，这样的。所以说呢就是我们说如果我们要就是说修行成就必须要让上师欢喜如理如法的依止。如果我们的事业要广大
弘法利生的视野广大，那么如理如法的医治是这样。那我们现在就啊返回头来看呢，因为大任上师在医治这个法轮追宝的时候呢，非常的善巧啊，让上师很欢喜。所以说，第一个具的上师加持入心间呢，自立的方面呢，修行方面成就了成功的。那弘法利生的事业，那么有目共睹。现在是就是这样的。所以在象征的话，弘法利生的事业这么广大，这个和善巧意志上师也是有关系的。所以说呢，就象征的话，我们自己作为弟子来讲。我们如果要自己要修行成就了，修行有成呢，像这样也这个方面也是需要这个方面也是需要，就是说是这个善巧依止。还有，如果以后我们要弘法利生呢，现在如果我们善巧依止，上师很欢喜的话，在弘法利生的过程当中，我们也能够非常非常的顺利，非常的清净，非常的圆满。啊，这个方面呢，我们也是需要就了解，要非常非常清楚的认知的，是这样的。所以像这样的话，我们就讲到了这个什么呢？就讲到了这个大任上师出家之后，他这个修学的事迹啊，还有就是说是他是怎么样苦行的，怎么样精进的，怎么样就是说是这个依止上师的，他是得到这个法王赐予堪布学位时间很短，这些都是精进啊和上一世的这样一种这个功德有关系。所以说呢，我们了解这期呢，对我们现在依止上师修行佛法也是有很大的必要性，是这样。那么就说是因为后面我们还要讲几次嘛，所以今天呢，我们就本来下面我们也准备了很多有些大任上师在我们面前的一些示现啊，示现的一些功德方面，有些时候呢说神通也可以，有的时候呢说这些加持也可以，反正呢准备了很多很多，准备讲一讲啊，因为但是后面可能还有两次或者说一次要讲了。今天咱们就暂时的讲到这个地方，那么在下个月的时候我们再继续的介绍大任上师的一些在众生面前的一些示现的功德，有些是我自己亲自就是说是这个就是说体会的，或者在我们面前示现的，有些呢是可靠的这些上师讲的，反正这些我们所讲的这些不敢随随便便去这个上师没有的这些事情我们去夸大啊或者编啊，这方面是不行。有些地方说即便是对自己的上师也不能够夸大其词，也不能够就是说不实事求是。所以说我们在介绍上师的一些事迹啊或者功德的时候，也是尽量按照这些很可靠的来源或者的确发生过这些事情，我们介绍的时候呢就比较自己内心当中也很踏实，然后呢就是说是别人知道之后呢也会就是随喜赞叹。今天呢我们大概就学习到这个地方吧，是这样的。说论的也当家二十班托勒勒巴扎南巴谢将军嘎拉吉瓦龙之白这边这里这儿这儿这儿